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这一篇是我在我很喜欢的podcaster 叫做 Joe Rogan， 他的节目上他的Instagram 上面看到的。他贴了这个 Instagram 的 post 之后，他的标题就写，或者他的内容写的就是说，这就是为什么现在外星人还不太愿意跟我们做接触，因为我们是一群神经病。所以你如果看到我的标题，你大概已经知道这影片在讲些什么了。所以 有一个人啊，就是这个现代版的国王的新衣。那国王，你知道国王的新衣是根本没有这一件衣服嘛？那这边也是一样，他雕塑了一个雕塑品，结果他就拿去卖，结果竟然还卖了10000多块钱，快要20000块。我不知道币值是什么，等一下再看一下下。那所以你可以想象，他卖完这个东西之后，他还要煞有其事的搬到那个人家里去，然后可能把他 set up 起来什么这些的，然后那个人说，This is amazing。OK， 所以我们看他的标题 ：An Italian artist auctioned off an invisible sculpture for $18,300. It's made literally of nothing。好，意大利的艺术家 ，Italian artist auction 这个词就是那个。Sold 的那个 ，OK， 就是那个拍卖场、拍卖会这个，所以我们先把这个字补充一下下 ，auction， 所以 C 是有发音的 ，auction， 所以它 auction off 卖掉了，一个 invisible sculpture， 所以 invisible 是隐形的、看不到的这样子 ，invisible sculpture 就是那个雕塑品、雕刻之类的，所以 sculpture 这样子。那卖了18300块 ，It's made literally of nothing， 所以 something is made of something 这个片语是很常见到的，所以 X 是由 Y 做成的，所以它是由什么东西都没有做成的，所以它不是个任何东西 ，It doesn't exist， OK， It takes no shape or form， 所以这边一个小标题 ，It is a work that asks you to activate the power of the imagination。这是一个作品，这个作品要求你来启动你的想象力，干你娘！所以你看到这个空间，假设一个放在一个房间里，这个房间就是这叫做家徒四壁嘛，空的。然后他就说，现在中间有个雕像哦，你来想象它长什么样子吧。So it is a work that asks you to activate the power of the imagination。所以 activate 叫启动你的想象力。所以它的名字就是 Salvatore。应该没念错吧 ？Garou，OK，、okay, said of his sculpture， 所以他对于他的 sculpture 是这样一个评断的，所以他就是这个样子的。同学，所以我们看这个21世纪最大的骗子长这个样子 ，OK， 他在手插个腰这样是怎样？然后一脸这么不开心，你骗人家那么多钱，你还在不开心什么？我不懂 ，OK， 所以他是一个概念上的，我确定这个在艺术上有些特殊的翻译。总之 ，concept 这个词叫观念，所以他是一个 conceptualist。Oh, that's even a word? Sure, conceptualist。所以你是一个观念派的、理念派的一个艺术家吗 ？Whatever。好，我们来看内文说什么。From the department of they sold that for how much comes today's story 。好，这写作的方式我非常欣赏。About an Italian artist who, for the cool price of €15,000 or $18,300 recently auctioned an artwork that is well nothing. 好，前面这边先再解释一下给你听。所以他说的这个故事是来自于这个部门，仿佛故事这回事可以分门别类放在很多部门。所以我们今天来一个童话的啊 ，OK， 或者灰姑娘啊，我们这边有另外一个部门是好比说 I don't know fantasy 的，好 Harry Potter。所以今天这个故事来自于他们把那个东西卖了这么多钱吗的这一个部门 ，They sold that for how much？ 这样子，你把那个卖了多少钱？再跟我说一次 ，Really？ 这样子，所以这是来自这个部门 ，They sold that for how much？ 所以从这个部门。我们就有了今天的故事 ，comes today's story， 希望你这样听懂了。有关于一个 Italian artist，OK，、okay? 所以一个很酷的价钱15万欧元，所以他这里的确应该是折成美元。Recently， 最近卖出了一个 artwork，that is， 这个 artwork 就是什么都没有 ，OK，last、okay? month 上个月 ，the 67-year-old artist Salvatore Garou sold an immaterial sculpture。所以上个月67岁的这个艺术家卖了一个 immaterial，
这个我不知道该怎么翻译，因为我自己的理解就是大概那个样子。Material 叫材料 ，immaterial 或许是没有材料的，所以并没有任何材料的一个雕塑品，空气吧。Which is to say that it doesn't exist. 所以，这也就是说它并不存在。It's an immaterial sculpture. In other words, it doesn't freaking exist. To be fair, 所以我们还是得持平来看。所以你刚听完这个，你可能就下巴已经掉下来了。所以下句他马上帮你装回去。我们持平来看。The artist might disagree on conceptual grounds. 所以我们要公平来看，也就是说这个艺术家可能在这一种观念上的理念上的领域呢，可能对你跟你有点就是这个不同调，可能会不太同意你的意见看法。Might disagree on conceptual grounds. 所以他对他来说，他的理念是，这是一个作品。对你来说 ，What the fuck? This is air. 还有说 ，For Garau， 我一直念不清楚他的名字，不管了。所以 The artwork titled Lo Sono， La Sono， 我也不知道法文，这意大利文该怎么念。所以他把它翻译成 I am。我就是这样子，所以这个作品叫做我就是 finds form in its own nothingness， 所以他会在他的这个不存在的概念中找出他自己的形态来。Sure， so the vacuum is nothing more than a space full of energy， 所以他说的这个就是真空这回事，所以 vacuum 这个字叫做真空。So vacuum is nothing more than a space full of energy。所以 nothing more than 就是没有比这个好多少，所以真空这回事，事实上也就说真的就只是说穿了，就只是一些空间充满了能量 ，a space full of energy。And even if we empty it and there is nothing left, according to the Heisenberg uncertainty principle, that nothing has a weight。这个让我突然间无语了一下下，让我来翻译一下，知道我在说什么。好，所以真空其实也没有比一个空间然后有着能量好的多少。这个翻译我乱七八糟，不管翻下一句。我们即便把一个地方给弄空了，然后也没有东西剩下来的话，所以这就是 even if we empty it, empty a vacuum, I guess, a space, and there's nothing left, 即便我们清空了那里，然后没有东西剩下了。那根据这个 Heisenberg Uncertainty Principle， 他拿出这个科学家，我也不知道他是谁了，但不管这个 Heisenberg 是名字 ，Uncertainty 就是不确定性的一个理论。所以根据这个理论，这个没有东西的状态仍然还是有重量的。所以或许有学科学的同学可以替我在这里补充一下下，在没有东西的状态下，这个 nothingness 还是有重量的。So that nothingness。Has a weight， 所以他是跟一个媒体这样说。Therefore, it has energy that is condensed and transformed into particles, that is into us。因此啊，它有能量。然后它还有这个 condense 这个词啊，我觉得很酷，它就是凝结的概念。所以像天上的那个水蒸气啊，它可能会凝结成水，然后就掉到地面上来，我们就叫它 precipitation 降雨或者 rainfall。那所以 condense 这个字就凝结，所以这个能量能够凝结起来。还能够转变成粒子 particles， so and transformed into particles， 而也就是变成了我们，所以这一个 nothingness 变成了我们。你要把这个空间，这个什么都没有的状态变成我们。我要是信你，我大概就不再是一个正常的人了。好，没有关系。So La Sono went up for sale in May at the Italian auction house Art Right。所以 went up for sale， 所以他就拿来卖了。在五月的时候，在这个意大利的这个 auction house， the pre-sale estimate valued the piece between 6,000 to 9,000 euro， according to AS。所以这个他在还没卖之前的估计是可以卖到。So the pre-sale estimate valued the piece between 这么多这么多，所以这个 value 就是估价，估价的这个 piece 呢，大概在6000到9000欧元。我认为应该是零，但总之他把他说6000到9000。如果今天是零，我就举手零，然后我得标，大家恭喜我，然后我就不付他任何钱，把他的 sculpture 搬回家，这一切也会是刚好而已。可是竟然可以把空气卖9000到6000到9000块，这我真的也是傻了。但是所以本来的一开始的 value 是6000到9000 ，but competing bidders pushed the price tag，
to $15,000。但是竞争的这些 bidder 这个字好像我们前几个礼拜才看到过，所以就是参与竞标者，像我记得我上次讲到是奥运会的那个竞标。好，所以 bidder push the price tag， 这 price tag 的意思就是价钱的那个，像衣服上面会有一个那个贴的一个标价，有没有？所以那个就叫做 price tag， 所以把 price tag push 到这个钱。So the lucky buyer went home with a certificate of authenticity。And a set of instructions. Oh, fuck you. Okay, 所以这个很 lucky 的 buyer， 他回家就带了什么回家呢？他带回家的就是有一个 certificate of authenticity。那 a certificate 是证照，证明。Authenticity 就是这个道地的，真的，没有骗你的。所以简单的说，他开了一张证书给你，说我的 sculpture 是经过我认证的哦。然后以及他还拿得到了这个 a set of instructions， 就是有一些这个处理方式，一个使用手册，怎么去安装它，怎么这样子。So the work per guru must be exhibited in a private house in a roughly 5x5 foot space, free of obstruction。所以这个艺术家还很明确的告诉他，你回家之后不可以把它放在厕所里哦，不可以把它放在你的衣柜里，因为是放不下的哦。所以你一定要。Must be exhibited， 一定要呈现出，在什么地方？在一个私人的空间里 ，a private house， 意思说你不可以把它放在你的前庭前院里哦，因为这样大家都看到，可能就不 OK 哦，所以一定要 private house， 在一个大约5x5，所以这里的几乘几就是什么 by 什么，所以我这里稍微补一下下 ，so 数字 by 数字 ，OK， 所以就是几乘几的大小的，那你如果强调它的那个单位的话，你还可以再加下去。所以如果是公分，可能加个 cm。那它这里写的是 foot， 所以不要把它看成脚 ，no， 这里是英尺。所以一定要5x5英尺的 space， 而且不可以有任何的阻碍的东西 ，free of obstruction。所以 obstruction 就是有阻挡，所以你不可以有东西阻挡住它。你不可以把它放在你家的储藏室里。总之我刚刚说过了。So when I decide to exhibit。An immaterial sculpture in a given space, that space will concentrate a certain amount and density of thoughts and precise point. At a precise point, 对不起, creating a sculpture that, from my title, will only take the most varied forms. The artist went on. 我听你在放屁，但没有关系，我把这里再翻译给你听。当我决定要呈现出一个没有材料的一个 sculpture 的时候，在一个特定的地点 ，in a given space 的时候。我这里突然间会不会想？我突然想到会不会太小字？真抱歉哦，对不起几位觉得字很小的同学。我发现一个方法可以只让字变小，不再会超过旁边的空间，所以还不错。就在的那个 Firefox 里面有一个地方可以调哈，我不要离题 ，I digress。好，所以当它呈现出一个 immaterial 的 sculpture， 在一个 given space， 在一个任何特定的地点的时候，这个空间就会 concentrate a certain amount。And density of thoughts， 先看到这里，所以这个空间就会凝聚了一个一定的量的一些密度，什么东西的密度？思想的密度。所以在那个地方就会 concentrate 一些思想的密度在那里，有一定的量。你如果觉得我现在听起来已经像神经病的话，我一点都不怪你。所以，然后而且才讲的是 at a precise point。所以在一个特定的点，也就是5x5的空间中的可能中心点或之类的，有一个思想的 density 在那个地方。那所以他就能够创造出一个 sculpture that from my title will only take the most varied forms。所以也创造出了一个雕塑品，这个雕塑品也就是从我的标题而来呢，它将会 take 什么 form， 就是采取什么形态的方式存在着， take 什么 form 这样子。所以这一个雕塑品就会 take 最多变化的一种形式，所以一个神经病来看它是一个样子，一个没有神经病的来看它就是空气，或许是这样子吧。好， If you thought that was artsy claptrap， 所以要是你觉得这是一个就是艺术上的一种这个 claptrap 是什么，我觉得还蛮有趣的，我很想要知道一下下。 trap 这个字是你知道就是它就是拍手，好了，可以了，因为 clap 就是啊这样子。那 trap 这个字有陷阱的意思，所以一个东西，但是我看一下这边哈，silly talk that means nothing and should not be believed。我这里有在想，
他这里是不是有一些额外的意思是这个是什么字典？可以，好，太好了，太好了 ，OK。所以你看，有时候我们会说一个影片很贱，它是一个那个骗点击率的，我们叫它 clickbait。那 bait 这个字是你知道诱饵，它跟 trap 我觉得还蛮像的。所以我刚一看到这个字，我第一个想法就是这个东西是要 trap 你的 clap， 就是骗你拍手这样子。所以或许有没有这样的意思，我也不知道。所以这总之这 clap trap 这边它都我这边查一下字典，是一个 silly talk that means nothing and should not be believed。所以 good excellent。那我们回来这边，所以要是你觉得这个是一个就艺术上的一种胡言乱语的话 ，he goes on to draw a rather lofty comparison to the work。他就继续去 draw a comparison， 是一个蛮常看到的片语，就是我这个 draw 不要把它翻译成画哈 ，OK？ 所以他就 draw 这个字，你可以想象就是抽拉这个动作。所以我今天就我来把两个事情拿来做比较的一个概念，所以他就拿来一个 lofty 的一个 comparison to the work. After all, don't we shape a god we've never seen? Oh, this is a good argument. I love it. 所以他说哈，所以毕竟我们不是把神也做这样子的一种怎么说呢，就你看不到神，然后大家都说我们有一个神，然后这个神对你来说可能长什么样子，可能所以每个人对神的想法可能不太一样。那你知道像是你可能会说没有啊，庙里的妈祖就长那样啊，关二爷就长那样啊，我懂，那是我们西方的神啊，东方的神。可是你知道像在基督教的这个概念里面，神是不可以被画出来的。所以你可能会想说啊，我明明看过一个大胡子然后长头发，那个是后人的想象，那个是后人对于耶稣基督他因为是个犹太人，所以他们就把他画成一个犹太人的样貌。那像是你知道那个回教里的穆罕默德，那是连画都不能画出来，要是画出来你就准备被炸吧。所以你大概懂我意思。所以说我们对神的概念是这样，所以我今天做了一个艺术品是用同样的概念，你怪我咯。还不错耶，我觉得这个 argument有一点点加分回来。好，所以总之他并没有即刻的对这个新闻媒体做回应，但不管。那我们看到下面会发现到他其实还不是第一次做这件事情。刚这一段比较多的一些这个小细节大概就不看了，所以这边说 You don't see it, but it exists. 你看不到它，可是它是存在的。It is made of air and spirit. 它是用空气跟精神所造成的。Sure, okay. So it is a work that asks you to activate the power of 刚前面说过，启动你的想象力 ，a power that anyone has, even those who don't believe they have it. 即便那些你不相信你有的，你也是有想象力的。So indeed, many people on the internet seem to be having trouble tapping into that power. 所以的确，很多网络上的人是根本没有办法这个 tap into that power 这个东西，就是这应该要怎么翻译啊？我想tap into 什么东西？我们会说，假设有一个资源，然后我们想去开采，然后去获取那个资源，像比如说这边有一个我们发现到有金矿、银矿之类的，所以你就可以说 you're tapping into 这个 resource 这样子。所以你可能我们没有办法 tap into 我们自己的这个 power， 大概是这样的概念。OK， 好，所以难道你真的就是 you really taped a square and called that a sculpture？ 或许吧，这样子。OK， 所以你就只是 tape 了一个空间在那边，然后你就称它是 sculpture 嘛。网络上对它的回应是这个样子。好了，我们讲到这里大概也差不多了。另外多提一下，如果因为现在在疫情放假中，所以我虽然说是上了一些线上的课程，还是有在工作，可是其实就是多余的时间突然就变得比较多一点点，因为健身房也不能去了，所以我也去开了一个 Clubhouse 里面的一个那个社团。那我的社团跟我的这个 YouTube 频道就一样，我就叫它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所以我或许这边可以加一下 Join my Clubhouse， OK， 所以大家可以参加我的 Clubhouse， 那你就可以有一个机会一起练英文的口说。那这个是不会收你费用的，因为 Clubhouse 上我也不知道该怎么收，所以这就像我做 YouTube 的频道的理念大概一样。总之我希望可以让大家进步英文。那开的时间可能也不一定，而且现在我 The last time I checked 里面只有六个人吧，只有六个 follower 而已，所以即便要开活动可能也不会有人来，因为我可能都比较晚或时间也不一定。所以但如果人多一点点的话，如果说有个二三十个人，所以我如果 announce 说，我们来开个房聊个天吧，说不定这二三十个人有个五六个人进来，那五六个人就可以
就一定可以聊到点什么。Okay, so this is a chance for you, okay, to seize, and I welcome you to join me to practice your speaking capabilities or your verbal communication skills. 好，所以大概讲到这边够了，我们明天见。